我给大家看一下我这次去 Monterey 多肉展，然后扫了一些什么货。其实它的规模比较小，不能跟那个 LA 什么之类的比，所以东西都会少一点，但我觉得收获还是挺多的。等一下，你可以你要不要带一个麦克风？不用，没事，没事，我都不想把这段剪掉。对，它的规模比较小，有可能这些在你们有一些国内的看起来是像比较普的普货，但我这边还是比较难见的。总体这么多，大概花了300多美刀不到。我们一个个来看一下吧。先从这个看起。这个是斗牛角大戟，其实我有很多很多颗，然后大的也有，其实我有以最便宜的价格，大概接近，30刀左右买到过那个非常非常好看的，但我还是把这个小的买了，反正我斗牛角大戟是，那个啥，无脑买，这是这边的一个。然后我在有一个角落里面，居然发现了龙舌兰冰山。一般来说，这么大小的，在美国市场上面，除非你自己很熟的人会给你很便宜，一般这个大小的估计还是会，拍到什么100刀，甚至100-200刀的地方都有。Etsy 上面我估计是100到150刀左右，但是这个价格非常非常的便宜。50刀，不好意思，我这个相机不是特别熟悉，所以，慢慢对焦一下，尽量，拍清楚。对，这个冰山。然后这个小玩意儿，其实我也不知道是哪一种，芦荟，反正挺好看的。你看上面的东西像不像那个什么？什么什么病的，我就不说了，你们自己去看。6.5刀。然后这个玩意儿，虽然我知道它是一个琥珀，但我不知道它的名字是什么。就是会群生一大堆，然后不知道，反正我从来没有这个东西，我就买了一个。他们说会长得很多很多。这是一个不知名的芦荟锦，我其实是芦荟新手。我看旁边有一个小小侧芽，然后这边又带一个很漂亮的锦，所以就无脑买了，反正也很便宜，非常便宜啊，只要8刀。JC Succulent 它其实是一个网店，我以前在他们店里，买过。这个我不知道是不是银布袋啊，我看了这个造型特别的，有趣，然后就直接买了。因为一大堆全是沙漠之类的东西，没有这个东西绿油油的，放在小盒子里面也比较好看一点。好，这是这边6个，先把它推一边，我们再看另外一盒的。第一个就你吧。其实这个卡萨帝芦荟呢，我也有一个，而且比这个大很多的。但是我看这个的话，比较卷一点，我不知道后期形态会不会，好很多。我给大家转一圈。就没什么好说的，卡萨帝芦荟大家都知道。这一个其实我不知道名字是什么，应该是一个很普及的一个品种，一个植物。我只是看着它颜色和质感都非常的不错，而且价位
比较便宜，有的摊位卖很贵，有的摊位还好，像我这个就14刀，还算比较好。然后看一个特别特别便宜的一个，5块钱的一个龙舌兰，不好意思，有没有对焦？这个就是那个 cubic potato rum，cubic，其实我不知道中文名是什么，不，反正肯定是甲蟹嘛，不知道。你看它叶片这边的话，它是，慢慢的它会有一个立体的一个效果，就像一个三棱锥一样的一个东西。对，反正价格这么亲民，我又正好缺这一个品种，那就直接收集了。反正现在不管普货还是好的，我都收一点。这个应该是这次买的最便宜的2块几的一个芦荟，等它慢慢开花，然后吸引一下小蜂鸟什么之类的，这没什么好说的，我先放一边。这个我其实比较惊喜的，这边居然还有推进器芦荟，有大的，然后比它看起来惊艳的多的。但是呢，这一颗的形态上，还有就颜色上面让我特别满意，而且我地方也不是很大，就20刀，我觉得很便宜了，我觉得非常非常好这个东西。包括后来，买了东西以后，有一些多肉街的评委什么之类的，都说你这个调的好什么之类的，我也不知道是随便说，这个。就不闻求，虽然现在整体包括国内的价格也已经，降下来了。我觉得25刀一个这么大的，这么大，这么大的一个不闻球还是非常牛逼的吧？反正我觉得在北美这边，这个价，挺好的。其实我也不知道它是不闻球还是另外一个品种，叫什么 Symmetrica。对，25刀。然后来看一个，看看手会不会被炸。这个，它不是黑王丸，它是那个什么 Grandi Flower。我其实也不知道，就我玩球的时间，没那么长，但是，可能镜头拍不出来，但是。它已经略有那种辣的质感，虽然不是黑王丸，但是我看起来还是挺好的，就直接买了，而且肯定是，实生的，我自己有播种了大概，上100个黑王丸，还等着嫁接一部分，然后一部分实生，但是我觉得等不了那么久，就直接先把这个假装是黑王丸先玩玩。这个的话，在国内应该很普及。北美市场这边现在价格还挺贵的，这是黑魔电，非常小巧，非常那个刺霸气啊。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价格并不低，相对于北美市场来讲，其实并不低。哇，我发现我好买的好多都是这叫什么 Q cactus 的，以后我只要看到它的植物就无脑入，这价格真的很实惠。然后这一个龙舌兰，它也是一个锦化的品种，其实我真不知道中文怎么说，它的英文什么 cream spike，难道奶油刺吗？不知道，看一下价格22.5刀，折合人民币。100多块钱吧，反正我觉得，挺好看的。虽然上面刺，就像被人剪掉了一样，这点是我特别不满意的。不过无所谓，反正慢慢把它带大吧。这个大了以后非常非常的好看，我觉得甚至和那个福克斯锦化的那几个什么 Lime Streak 之类的，有的一拼。所以我当时看到了就无脑拿了。
有几个人还在犹犹豫豫。大多数人去的，其实他们对龙舌兰、块根什么之类的不太感冒的。很多人甚至在，就是挑一些别的，跟多肉什么之类完全不搭边的一些植物吧。反正各有所好。这个的话非常非常的实惠，3刀。你看又是 Q cactus，哇，我真的好像是把他那柜台逛了个遍。然后反正我也不知道是什么芦荟品种，挺好看的。然后最后一个，这应该是属于仙女杯的，在国内应该是个大普货。哎呀，它没有对焦对好。在国内是应该是个大普货，反正我看比较漂亮，然后我正好又没有这一类的植物，然后就买了，等于算是入坑的第一个吧。好，我们现在重新再看一下，可以按照那个顺序，斗牛角大戟，龙舌兰冰山。然后这个银叶睡布袋还是银叶布袋还是什么什么布袋的，这一个有点像得病的那个芦荟，然后这个，哎呀，我不知道名字，我这之后去补一下，对不起，这也是一个芦荟，带茎的一个芦荟，然后这个有没有觉得有点像话梅干？不同颜色的话梅干粘在一起，然后这个布纹球，啊，这么肥嘟嘟的，好棒！果然人上了年纪，感觉都喜欢胖胖的东西。这是一个对 Grandiflora，我反正是龙爪球一类的，不是黑澳蛙，但是。很喜欢，这个是黑魔电，然后这个是那个卡萨帝芦荟，不知名小芦荟，推进器芦荟，啊，这个太棒了，Cream Spike，等着它长大，看看它形态会怎么样，仙女杯，然后芦荟，最后还有一个Agave Potatorum Cubic。5刀，太实惠了！5刀，那个植物店的老板说他那边，龙舌兰什么之类的太多了，我有可能下周再跟他联系一下，再去拿一些比较大的货，或者先停止剁手一段时间。好，那就是今天的这些，我到时候把他们都上藤了以后，然后再做一下 update。拜拜。